脆皮口卤猪，我来个腿儿，蘸点料。哎，神哥，我给你带好东西来了。哟，这整个猪来呢？我跟你说，哥，这猪就整这么大了，好玩吧？好玩，还挺好看呢，花的。哎呀妈呀，还挺听话呢，嘿嘿。哎呀，胖嘟嘟的，小童啊，快来看看，小童。有点臭哈。咋的了，雨辰？啥呀，姐夫？哎呀妈，这咋整个猪呢？好玩吧？阿明拿过来的小香猪，就长这么大了，胖嘟嘟的，你看花的。胖臭的，姐夫你咋喜欢这玩意呢？可不是呗，这也太臭了。臭啥臭啊？一会儿洗个澡就好了。哎呦，不行，姐夫我走了。行了，阿明，别管他了，自己在院里玩吧。一会儿拿水管子给他呲洗个澡。好的。去吧。去呀，走啊！干啥呢？快走，起来。哎姐，那姐夫还给猪洗上澡了都。谁到了咋洗都臭死了。哎，这阿明一天不干好事儿。不赖阿明，就赖你姐夫。你看他喜欢的猪喜欢的。哎，这姐夫。哎姐，我有个招。啥招？好主意啊！走，这可是个好招。哎姐，烤串这毛剪了不会有啥事儿吧？没事儿，就剪一点，2天就长出来了。好了。哎，姐夫，你快看啊！啊？咋的了？这毛咋整的？不知道，反正刚刚就只看到他跟猪在一块儿。和猪在一块儿？那猪没来之前它也没掉毛啊？这肯定是猪咬的了。那可咋整啊？可咋整？这院子里这么多小动物，小九、小八，万一再把它们咬了咋整？哎呀，真是个问题呀！我真得想想招。这回你就跟臭香没关系了，我也一点招都没有了。阿明啊，哎，来吧，得想办法给它放生了吧。好吧。啊，穿好。哎呀，刷背面。哎呀，必须刷均匀了，烤出来的小皮这个通红的，脆的。好了，腌了15分钟，开烤。神哥，猪整好了没有？我看都好了，快点拿过来。哎，好了，来了。哎呦，太沉了。哎，快，帮忙！哎，来，拿着。哎呀，闻着都香啊！香啥香啊？这料味儿刚放上，还没熟呢。熟了以后，这皮儿都是红的，脆皮儿老好吃了。姐夫，你还有这手艺呀？你姐夫啥手艺没有？去吧，等着去吧，一会儿熟了叫你们。烤卤猪那个我最爱吃。哎，这玩意儿你烤这玩意儿，你得给它悠起来。你看这，哎，一圈一圈转。哎呦我这肉来尝尝，哇，有点烫啊。咋样？真好吃，好吃吧？很好吃。哎，你俩咋还吃上了呢？尝尝熟没熟？给你尝尝。哎呦，哇，嘎嘣脆，太香了，好吃吧？好吃。再给我来一块呗。没烤熟呢，一会儿再吃。这回可差不多熟了。小童啊，去摘几个芭蕉叶。好了，抬过来吧。哎，来了！来，阿明，过来帮我抬一下，快！来。哎呀妈，这小卤猪，签儿抽出来。哎呀，这小脆皮儿，嘎嘎香啊！来个脆皮儿吧。哎，是啊，猪我的哪一个来了？你不表示一下？你瞅你这点出息，
我早就给你准备好了，他在哪里？我去拿。就在那屋里呢。哎，就那个箱子，拿过来。脆皮烤乳猪，我来个腿儿，蘸点料。哎，第一次吃这烤乳猪，哎，来一块。哎呀，肥猪啊！烤乳猪一定要吃肥的。香。这么香吗？哎，我尝尝，我尝尝。哎呀，挺肥呀，这个。那吃不饱。那么香。哎，过来，小鱼。太好吃了。来，等会儿。来，干杯！哎，来，哎，雨成，你说平时咱们拍视频，粉丝都是看咱们视频上吃，这要是能跟粉丝互动一下就好了哈。那你还不简单吗？你这晚上开个直播吃乳猪就完了呗？这不是直播之间这粉丝互动呗？哎，姐夫，晚上我也去呗。来呗，那还不简单吗？那就这么定了。今天晚上啊，咱直播间8点钟不见不散。